这个东西。要再回去呢？我不是我吃，你吃就不吃。这儿给。是啊，后边。我是。好香。会好呀。吃不得人吃它又吐。我就吃不得，我才吃。吃不得，我吃不吐。他们有些人闻春天都觉得好臭啊，都好晕还讲。我以前吃盐水菜、吃折耳根，还有香椿，根本就不能吃，闻都不能闻，闻了也是头晕。后来长大了，慢慢的变了。吃不就好。我是不挑食，啥都好吃。今天这个莴笋好香呀！有龙水鱼。因为最近天很干，莴笋更香了。我吃点莴笋汁。是不是？然后我们门口这个大棚今天起大风了，这棚都吹这儿来了。刚吹掉下来了，我本来想着明天再拆的，因为黑天瞎火的看不清楚。放这儿还是很危险，万一晚上继续刮风，它会把整个棚子不知道刮到哪里去，所以拆了还是保险一些。这个管子已经断了，没断，变形了，看变形了。本来是90度的，拆了给它，别搭了，以后不搭了。本来这个是上次老爸就是搞宴席的时候，后来没拆，没收起来，就一直放在那儿的。最好在外面不要搭那种棚子，风大的时候整个就飞跑了，而且不要人去抓它，一阵狂风过来，人都给你吹到天上去。把这个布拆下来，然后把这个行架拆下来就行。风超级大。昨天我看新闻的时候，长沙有一些地区刮得跟台风似的，把玻璃都给刮穿了。这有一棵枣子树，栽了好几年了，发芽了，看着跟那个茶叶尖儿差不多。好了，收好了，收完了。门口还栽了一棵石榴树，在发芽了，栽了好几棵，长好快啊！我把这个棚上拴的彩灯。叠起来，好了，收好了。我还是喜欢前面空空畅畅的，什么都不要，没有遮挡，抬头就能看到天。那个架子放这儿了，看我这个手，洗一下，还好没有造成很重的财产损失，也没有伤到人，不幸中的万幸。这会儿来这个大棚了，因为今天晚上有大风，可能10到11级，最大的可能到12级，所以咱们过来把这个大棚的薄膜要必须给它掀掉，不掀掉的话，到时候整个棚子会被它扯坏的。前段时间那个，你们看没看那个新闻啊？那个河南那个地区吧，好像就是因为这个大风，把好多农民的大棚都给吹破了、吹坏了。所以我们现在赶紧过来把这个棚拆了啊，薄膜拆了，因为薄膜拆了之后骨架是能够保得住的，如果你不拆薄膜的话，到时候整个骨架就被它撕裂了。这风太大了，本身咱们这儿就很少有这样的风的，但是这2年极端天气不得不重视，这卡扣铁丝要取掉，赶紧行动，不能有侥幸心理。之前那个冰塞上过一次当了，所以现在我们就还是比较谨慎一些。门口的大风吹掉了，就是一个警示作用了。刚看了一下天气预报，短信也发过来了，未来有大风。
这薄膜质量不是很好啊。之前冰冻的时候搞坏了一个薄膜，这个是新买的。哎呀，卡在这。咱那个老棚都没有这么娇气，这个新棚太娇气了。这上面2个卡扣，2排，对面有1排，一共是4排卡扣。等会儿把那排拆掉，然后把纸放到这一排来。刚才都已经收到短信了，大风的短信，不知道你们之前有没有关注啊？极端天气，今年年初的时候，河南就是因为遇到极端天气，好多大棚损失掉了。气温还可以啊，虽然咱们里面育的苗，它不是很低的温度冻不死，只是说会长得会慢一些。最低气温也就5、6度，这两天降温了，白天大概有10度左右。好像有些城市，安徽啊那些地方，降到零下。天气预报报的是好像零下3度，后来降到零下5度啊，把好多苗直接给冻死了。搞农业的就是时时要关注天气。前天冰冻把这个棚压垮了，后来老爸修补也给修好了。所以咱们现在就还是很谨慎的。要吹大嘛，俺们那一些好多棚多得换掉。对啊，前段时间不就是河南那个棚99%都吹暖了。哦，不是。敬畏自然，敬畏生命。人在大自然面前，咱们就是个蝼蚁，就是个灰尘，啥都不是，渣渣都不是，就是个渣渣。在大自然面前，咱就得低头。看，从这边拉到那边去。好了，卸下来了，都不用咱们拉了，风直接一下吹过来了。我发现我老爸真是年纪大了，做事慢慢悠悠的，看我都急死了。这老爸还心疼他这个薄膜撕了一个口子，口子就口子吧，至少把这个骨架保住了。这薄膜质量不好，看都看得出来，你看伤痕累累的，没有咱们之前的那个薄膜好，肉眼看都看得到。把这个拴在这儿了，到时候再盖的时候就从那儿再拉过去，拉到那边去，拴住，免得它飞了。这会儿晚上12点了，这风还在刮呢。这两边是打的有地桩，看，这有桩，绑到这个桩上。落空是刮到还是刮成空？啊，刮到还是啦？绑住。穿一件汗管，晚上还没雨。上午还是短袖，然后下午就开始加衣服了。现在晚上要开始烤火了。好了，终于放心了，不然晚上觉都睡不好。那边已经地栽了西红柿，苗很小，看不见。西红柿苗有点烧苗了，那两天太热了，它会活过来的。这个烧小梦高，因为吹口到地。前几天温度直接干到30几度了，到夏天了，有点烧苗。如果后续死掉的话，再补。这老本个吃不好意思，还有点没够完东西。哎，能听到吧？这个风，它一阵一阵的。看我身上灰，回家睡觉了啊！放心了，弄完了放心。本来老爸是不想来的，他说应该没事儿，
就像河南的时候，其实他们也是很多都收到短信了，但是没想到这么夸张。好了，我长那么大，反正没看到有这么大风。冰冻也是罕见天气，长那么大第一次见的，前年，还有这次这个大风。车子多大？五万环境到，这个一年火车子都是哪有么多车子啊？车子多大？到那个生态平衡了嘛，听到嘛？大气层它就火这里红啊涨水啊，你看啊这儿，那涨水涨旱涨那多几多，那天气之前那热很寒热，你热会热死，一冷会冷死。会冷死是啊。一吹风，吹那么大的风。我十几年之间，看到天气给我缓冲到不天气的。冬天那会儿没那么多雪的，那时候落雪好厚哦。去年经过了雪的时候，不然的话去年雪都不大。下小雪米了。